各位学员，大家好。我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我们竹编工艺中常用到的一些工具。比如说像我们的这个锯子，就是我们锯竹的，它和平常我们锯木头的它不一样，因为它的这个锯齿锯木头的那个锯子要细，因为我们锯的时候不要把它的表面的轻层，然后就是锯来有毛刺，要锯来平整，这样的话利于我们做就是竹编的原材料做出来的质量才会好。还有一个是我们的这个砍竹刀，也叫破灭刀，比如说像我们破楠竹的时候，这样一勾，然后一破，然后它就能够把它分块。然后还有就是砍竹子的时候，我们也能够选完竹子的时候，也能够用来砍竹。还有这个就是我们的刮青，然后还有就是分层的刀具，然后每一步它用的刀具，刮青用一把，然后这个分层的时候用一把，然后分层的这个刀要注意这个刀尖的这个部位，它要比较就是很尖很平整，然后这样画出去的话，利于我们破灭的时候，然后分层。这是我们常用的云刀，然后可以根据我们的需求，编织产品的需求，调制它的这个宽窄厚薄，然后把我们的竹面变得均匀。这个钩针是我们就是编织画中然后常用的一个钩针，比如说像我们那个竹面非常的柔软精细的时候，我们用手不方便的时候的话，就用这个钩针，它编出来的画就是平整精致。这是我们常用的一个排针，主要用于把这个竹面然后均匀的分丝，也是我们平面竹编画中我们这个排针的精细程度，也决定我们画面的一个精细程度。我们这个压铁的话，主要的功能是我们在编织竹编中的过程中，然后就是防止我们的那个编织的产品然后移动，主要用于固定的意思。